万象节说断就断，要不是老天赏饭吃，狗都不干，可老八师傅却干了。咱就说买个新的不香吗？可小八却不这么想。这辆老车陪伴了他许多年，虽说断得不像样，但材质是实打实的好。要不是之前有个40度陡坡上不去，多少还能再战10年。只是维修难度极高，小八只好扛着这个跟损坏的车轴，找到我们熟悉的老八大叔维修一番。将沉重的车轴卸下后，老八师傅也是和他商量起价格来，但想要将这损坏的万象节修复如初，何其困难。在听闻小八的难处后，师傅也是报价2000卢比进行维修。老八师傅手里拿着一块钢板，这可是维修万象节耳子的关键材料。看着万象节耳子损坏的如此严重，常规的修复方法显然行不通了。老八师傅果断放弃保守治疗，抄起角磨机，对着损坏的位置就是一顿切割。只见火星四溅，那损坏断裂的部分很快就被切割得七七八八。随后师傅便使用大锤将马上掉落的位置敲断。有人可能会问，直接用角磨机全部切割下来不就完了，何必费这劲？可老八师傅自有他的道理，有些细节就得这么一步步来。切断损坏位置后，师傅把钢板稳稳地放置在零件下方，仔细地标注出另一个完好耳子的形状。这种异形零件尺寸稍有偏差，就无法和原来的零件完美匹配，而这种转印的做法是目前最稳妥的处理方式。标记好的钢板被固定在车床上，老八师傅开始进行车销加工。以往他维修的零件不是圆的就是方的，不是钻孔就是车销螺纹，操作起来相对常规。可这次这个不规整的零件得结合实际加工情况灵活应对。这种随心所欲却又精准无比的车销加工，正是老八师傅独特的维修之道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车销，一个尾端尖尖、上方呈圆形的零件被卸了下来。和原有损坏的零件一比对，尺寸大差不差，但还得进一步精修处理。师傅把零件固定在台虎钳上，拿起角磨机开始精修。这一步其实是为了在零件的连接处打磨出坡口，方便后续的焊接稳固。打磨好零件后，师傅再次把它固定在车床上，用锋利的车刀将表面的氧化铁皮车销平整。随着氧化铁皮纷纷脱落，零件露出了原有的金属光泽。零件表面处理完成后，师傅便将它与原来的万象节进行焊接固定。然而，维修的工作还远远没有结束。老八师傅找来一根钢锭，他要制作一个固定万象节的辅助零件。毕竟，直接在未焊接的零件上进行钻孔，很难保证中心孔位的同轴度。这钢锭加工可也是个技术活。钢锭加工好后，师傅竟然用大锤敲击的方式将它与万象节固定在一起。看到这一幕，我心里直犯嘀咕：这还扯啥同轴度啊？本来一本正经的维修，怎么突然就走了野路子？可老八师傅却胸有成竹，将万象节耳子的孔位钻好后，师傅换上那孔刀进行孔位加工。孔位加工好后，再用砂轮进行打磨处理。可零件翻新远不止于此，老八师傅拿起记号笔，在零件表面仔细刻画孔位的定点尺寸，随后用钻床在标记好的点位上进行钻孔。随着钻头不断深入，2个大小相同的孔位被精准加工出来。此时的老八师傅并没有停下手中的工作，他又找来丝锥，在原有钻孔的位置上进行公丝处理。看着这个被复原的几乎和原来一模一样的车轴万象节，我心中不禁涌起一股敬佩之情。老八师傅用他的野路子维修法，让这段轴重新焕发出了生机，这手艺
真是绝了。